上真高早，欢迎收看今日7月11日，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镜头跟转来，咱过来关心中华职棒乐天桃园昨昏以10-2拍赢味全龙，在统球场家己封王。这是乐天对南美国接手了后头一座季冠军。乐天的投手陈武芬第8局出场，摕落来中继成功，完成第100场中继，这嘛是中华职棒的史上头一人。今天不好走了。哦，就这个球好击，小破门一垒，比赛结束，封王啊，雄心啊！但出酒红仔式的彩蛋，乐天桃园追杀案伫咧同球场拍败味全龙，摕到职棒33年顶半季的冠军。这场对味全的比赛，为挑战主场自力封王。虽然互对手先提分，不过第3局凌厉击球，互球队逆转战局。哇，这个球比较高，打出去，外野的飞球追得到吗？落地。凌厉这个安打，甲吕宝定2位球员上台，桃园2-2的逆转反超前，凌厉也获选单场 MVP。第8局陈武芬顶半中继，虽然被攻出一支安打，不过顺利守掉球队1分的领先，取得中继成功。搞定了这个半局，那也恭喜陈宇欣啊，成为中华职棒史上第1位100中继、100救援，达到了。达到个人第100次中继成功，陈武芬正这100中继100救援，中职史上第1人。上尾啊，终结者侯正交分数守调，将场乐天10-2赢球封王，收下队史第14座季冠军，也是乐天伫咧2020年接手南美国了第1座季冠军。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疫情转好，昨昏咱国内是新增加27708个本土病例，死亡有71例，中重症208例。内底嘛包括2个胃病中风的囡仔。疫情指挥中心是表示，内底有一个8岁查甫囡仔是重症，有脑血管病变，加在治疗了后，目前已经出院继续观察。国内新冠疫情有下降的趋势，测值增加27708例本土个案，71例死亡，中重症208例。到目前，国内本土病例已经超过400万例。伫死亡个案中有2例属于特殊个案，是一位20多岁的男性，有慢性肝病等，已经做1剂新冠疫苗。根据了解，个案平常会啉酒。另外30多岁女性有第4期癌症转移病史，已经做3剂新冠疫苗。6月18家嫂快胎阳性。当然是以无呼吸、无脉搏，那检验低下阳性确诊新冠，居家安宁照护患者，并无开立口服抗病毒药物。那在6月25号个案在家往生。另外，当地台大病院收治2例儿童治疗病了后，脑部出现血管病变合并中风症状。指挥中心讲，这位是8岁查甫囡仔，6月7日出现发烧等症状，三急症、血压偏低、肝药质功能异常 ，PCR 阳性确诊，电脑断层显示脑水症疑似脑炎，血磁共振显示有明显脑血管病变。另外一个是12岁查甫囡仔无带家户病房。8岁儿童为重症，另一位12岁男童为中症。在6月12号转出加护病房，6月15号出院，持续门诊追踪。根据指挥中心统计，国内12岁以下儿童重症累计94例，也有Novavax疫苗测备陆续伫各县市开始治疗后，测到有5483件自主疫苗。记者综合报道。综合关心天气，今日太平洋高压增强，天气稍热。气象局有针对10个县市发布高温警示。花莲掌cou中昼有可能会升悬到38度，咱做伙来看温度。今日各地是好天稍热的天气，过昼了后，山区瓦近山区的平地会落雷公雨。温度的方面，今日的高温是33度至35度。气象局早起有针对湘北、花莲、高雄10个县市发布高温的警示，高温会伫36度以上。其中花莲掌cou中昼可能会升悬到38度。乡亲若是要出门，爱做好责任，嘛爱加啉水。另外，拜3到拜5受咱边风系影响，水气会较高。东部、东南部会落地渐阵雨，过到西北雨，落西北雨的范围嘛会变较宽。另外，伫南海甲菲律宾东边的海面上有热带扰动在发展，不过变风态机会无悬，不过嘛是同款会替咱台湾带来水汽甲雨质。镜头来高雄南马溪、后nghệ溪为德明桥往水尾方向，伫顶礼拜5开始出现垃圾油。环保局接到通报了后，已经清理2天啊，不过甲单还未清理好势，按算上无爱用1礼拜的时间。目前对站污染源是中油，
环保局卖开罚单。环保局工作人员居伫溪仔边将油抽起来，大片乌色的油内底会使看到真侪冰冻的鱼仔，日头一拍落，发出阵阵的臭味。高雄南仔溪的后崖溪、德明桥到光变桥附近，8号、拜5水面开始浮现乌油，造成附近拢是臭味，民众伫厝嘛红臭甲头壳痛。晚上都有时候睡不着这样子。我闻到是柴油味道，头又晕晕的，结果后来我就开我的窗户。烦恼影响后崖溪下游的二期稻作农业用水，环保局接到通知了，沿溪设7条炸油所，将油控制伫德明桥附近600公尺范围内，无暝无日开始清。打摆了就清出31吨甘油的水，但因为油量真济，至少搁要清1礼拜，就惊后续拄着落雨，污染扩大。环保局但会使想办法抢紧。油污最重要最麻烦就是有时候又卡在个草丛中，那当然我们有时候用人力也有用这个冲洗沟泥车。那我们最近昨天也要求中油要派人来做一个清理的一个动作。环保局沿溪花追查油的来源，发现油敢若是对桥仔头中油供油中心流入去青埔沟，倒入去后崖溪。虽然流出的原因搁要厘清，但已经违反水务法，上重会使罚600万，加上污染范围大。环保局表示，无排除对中油加重处罚，嘛要求做伙清理，而且会要求赔偿清理费用。记者陈焕武、陈显坤高雄报道。世界乡亲做伙关心今仔日报纸重点，咱先来看《自由时报》。中国有几多间银行冻结客户口座，大约有40万户无法度领钱，受影响的金额有1800亿新台币这么多。银行佫利用防疫名义，利用健康码，互无确诊的客户变作有确诊，爱防隔离，爱防限制行动。有3000多的中国民众站出来抗议，竟然嘛发生闹会冲突。来看《联合报》，乌克兰军事媒体报告，伫扎波罗热的防疫地，有对咱台湾摕到一批武器，是一寡炮弹。搁伫推特顶头公布相片，验过咱国防部是表示，网络顶关这相片弹药的配号，甲咱国军编号的号码是无共款的，这个报道毋是事实。来看《中国时报》，最近风声卫福部拍算限制公费领清关1号的对象，对昨昏，卫福部中医药司对外是表示，这项计划会延后实施，未予13岁至64岁民众领无，也毋过会改变规定，会对年岁来做风险的评估。来关心政治的消息，这是民进党后一届双北市长的选举人选已经确定啊，会由林佳龙参选新北市长，由陈时中参选台北市长。伫这个拜三，民进党的中执会就会通过的正式提名。这台乌色车开到总统官舍头前，坐伫后壁的无人数大赛林佳龙，车窗放落来，互安全人员确认身份了后，大门才拍开，车辆慢慢开入去，也开始这场决定林佳龙代表民进党参选下届新北市长的民进党选对会。新任民进党主席的总统蔡英文礼拜下晡3点半伫官舍召开选对会，讨论新北市长定调人选，方向是向新北市林佳龙甲台北市陈时中的两中配。而伫这个行程半点钟进前，作为亚碧下学运世代民进党籍县市首长，伫民进党中央党部举行记者会，推荐林佳龙参选新北市长，希望将做双北选战领头的人。我没有要害林佳龙啊，侯友宜也没有太强了，没有哪一个城市是委屈的。台北是首都，新北是第一大城市，我想佳龙愿意承担新北市的责任，一定是让大家感动。这阵也是卫福部长身份的陈时中，虽然无参加选对会，不过行程也真满。下晡出席当时基金会改婚就赢的活动，对6月7开始改婚的伊，举办一场健康母价支票。早起也甲行政院长苏贞昌参加一场台北市社会主题活动。被认为是参选首都市长的开始，虽然陈时中接受访问时拢回应，爱等结果出来。不过地主时啊有意无意来表示，虽然来较慢，不过这要开始就成功，然后我家己去想。那我自己一直的理念就是合作才会成功，充分的沟通协调，那把一些美梦让它成真。来的虽然比较晚，但是呢，只要开始，就一定会有它一个成功的一部分。民进党选对会暗头通过两中配提案，下上拜三，民进党中执会通过就正式来定调。记者综合报道。
即阵民进党要选上北的人选已经确定啊，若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是认为，但市长无应该甲防疫甲选举蓝做一伙。另外，新北市长侯友宜也未对外表态，讲伊敢有要竞选连任，敢若回应讲欢迎任何人来替新北市做代志。投票！到通报用品店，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是甲动物仔互动，佮讲到动物仔相关政策。另外，对有可能和民进党征调参选台北市长的卫副部长陈时中，早起甲行政院长苏贞昌共同视察水尾的主体有定地。蒋万安认为这是属猫交之心。司马周是路人皆知，大家都看得出来。视察公宅跟现在陈部长的职务，他身为指挥官，最重要的职责当然就是防疫，以及卫副部长。要照顾好人民的生命健康安全。如果真的要参选、要选举，就好好的跟市民说清楚。民进党部去年底选战，有个会由陈时中参选台北，前交通部长林佳龙应战新北。那现任新北市长侯友宜虽然还未宣布参选连任，也不过伫接受访问的时强调，欢迎任何人真心爱新北，为新北做代志，努力的做好市政建设。我相信新北市的市民就会很清楚，不管是哪一个县市，只要能够创造你好我好，让我们台湾共好共荣，我都会下去跟他们并肩作战。要宣布陈时中选之前，请先宣布谁要来处理疫情指挥官。民进党真的要提陈时中吗？这个等确定我再来讲。面对民进党伫新北市的布局，现任台北市长郭文铁讲，较关心疫情指挥官的人选。离年底9合1大选剩4个月时间，各县市参选人陆续公布，选情要安怎变化，真受各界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咱做伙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确定病例是已经超过5亿6千万例，死亡人数超过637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27844例，目前咱台湾即阵总病例数已经超过400万例。日本是超过970万例，韩国超过1800万例。目前全世界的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超过9000万例，印度超过4300万例，巴西是超过3200万例。欧洲的英国超过2200万例，法国超过3200万例。南非的约翰尼斯堡7月初到半暝伫酒馆发生枪击案，目前已经知影造成15个人死亡，9个人受伤。警方表示，凶手是一群人，随机乌白扫射，目前全拢还未抓到。这位妇女靠甲挡袂牢贵人拍的涂骹，伊亲人伫咧这场惨杀事件不幸死亡。南非约翰尼斯堡维多店一间酒馆发生大规模枪击事件，死伤严重。催告案有一群人坐车来到酒吧，对内面的人客开枪。凶手用的是大口径的枪机，随机扫射。有人着枪了随倒来，有人是赶紧走出来。不过外口正暗，无法度确定嫌犯是做什么款，是什么身份。当局正伫咧调查犯案动机，希望民众提供线索。This is a licensed tavern, and it was still during the operational hours of the tavern. Type of the rifles that we used, which is the AK-47, really does injure a person in such a way that that person sometimes never becomes easy for them to actually survive. 另外，伫彼得马里斯堡有另外一间酒吧发生一件死亡枪击事件，甲维多店的案件同款，凶手也未抓到。总统拉马博沙针对这两件案件出来谴责目的。伫南非枪击事件一般拢是甲乌邦不还手或者是抢地盘有关系。公司新闻吴文玲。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北韩伫昨暗高雄西部海域发射2个火箭，那亲像是使用多管火箭。南韩的军方有密切的注意。来关心斯里兰卡经济崩盘，国家破产，政局不稳定，风声总统甲总理拢要落台。反对派的政党伫礼拜有召开会议，要组新政府。
来关心葡萄牙最近温度是降悬到40度，热甲火烧山。昨昏有出动超过3000个消防人员去拍火，也毋过嘛造成上无有40个人重伤。法国邦洛邮轮宣布明年3月份确定要来咱台湾，要对家人港出发，驶去沖縄话。11天高级的行程，一个人是爱开26万外。因为即马咱观光局也是禁止组团出去佚佗的，所以业者目前是用飞行机位也佮有船位的方式咧卖，真正有真侪人去抢。带人客做极地探险旅游真出名的法国庞洛游览船集团，因下底日号，明年3月会头一届休伫的家人推出为台湾出发11天10暝行程，按算3月24为家人港出发，要带旅客去沖縄探索无共款的岛屿，再搁驶去大阪搭飞轮机返来台湾，行高级的路线。这个11天的行程，机票、船票、挂带暝总包，一个人的费用差不多是26万5千块起跳。游览船顶管的食食是米其林顶级以外，防疫嘛是真严格。船上有1间的负压病房，然后还有病理室，然后还有特别还会安排2位医生，然后4个护士随访。因为观光局目前是禁止组团，旅行业者即嘛是以机票甲船票的模式在卖。业者讲，疫情以来，民众已经关伫咧厝里伤久，加上即届推出游览船的行程，是主打探访秘境的小岛、户外探索，也有轻松的活动。根据旅游业者的观察，疫情了后，介绍馆或者是远途旅游的商品是拢真受欢迎。就是欧洲或是一些长线的地方，它的开放的脚步其实比什么？比东北亚、东南亚也许差不多，那搞不好还超前。这些询问度，包括短线、包括长线，其实都有客人在做规划。在疫情进前，咱讲每一年差不多有600架国际游览船休来台湾，每一年带来100万人次的旅客。因为游览船的旅行都要提早半年来准备，业者嘛呼吁政府会当提早预告开放的时间。记者综合报道。中华邮政的子公司中华快递顶日劳资协商公布成，公务排除放调要罢工。昨下晡做临时的劳资协商，双方即马有达成共识，初步是达成讲加薪水5000块，而且奖金袂使比前2档的平均也阁较低。那今仔日中华邮政就会正式召开劳资的协商会议。北中南员工大集结，中华快递公司员工礼拜2中昼到交通部前抗议。员工认为交通部长王国材拢已经认同，成为国营事业的中华快递薪水结构无合理。也毋过资方一直拢无答应实质加薪5000。中华快递企业工会表示，内部已经通过第2轮罢工投票，随时一旦发起全台大罢工。去年9月1个月加我们300块。加了到12月之后，年终奖金扣了我们绩效1万多块，希望他能给我们具体的承诺，不然我们一定全台罢工。工会表示，公司若答应加薪5000，平均薪水也只不过3万2，希望唔通去扣员工的奖金，佮呛声，若诉求得不到回应，要一直伫交通部前静坐到拜一。同时讲，中华快递公司礼拜2下昼召开临时劳资协商会议，由董事长黄金忠亲自协商。伊讲，资方有诚意，希望工会唔通佮有第2摆罢工，避免金融市场特殊大乱。那么资金调度会比较错乱，那个比较麻烦的。经过1点挂钟会议，资方点头同意，实质加薪5000，折合奖金袂当比前2年平均金价低。佮要伫7月12协同母公司中华邮政召开劳资协商会议来正式通过。工会也要求后续薪水结构调整，爱比照母公司。双方备早后日写初步协议，佮签字，工会也同意。不过有第2波罢工，原定7月17游行抗议也会取消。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镜头来台中，台中真出名的景点金美丽风道，平常拜六礼拜暗时拢有真侪同行机车的人会伫遮聚会，伫遮会我都摆碰碰叫，吵到半暝真吵人耳。警方是表示，会甲环保局加强稽查。若发起聚会人是表示，因为遐是开放的空间，无法度限制车友的行为，也毋过因为有人无守规矩，所以尾也是决定要暂停这款的聚会。排气管真大声，大批重机骑士伫台中市区的立丰道，驶几日了后，有骑士停落来溜转速，声音是吵死人。也毋过时间已经晚半暝附近居民通报辖区警方。
警察到场看到起诉暂时安静落来，不过等警员离开了后，同款的状况搁发生。那是警察批评出案附近的居民嘛，特别挡袂掉。这样是觉得比较不 OK 了。如果是休息时间的话，不应该汽车、机车都不应该有噪音。台中勤美灵园道有民众投诉，一到休困日拢有大批的重机组织，若是占用一般机车停车格，起诉报名吵闹，要求管转速，也是小型汽车。警方表示，会对占用机车格的起诉开600至1000的罚款。噪音的部分将会甲环保局加强执法力度，甲稽查逼毒。一到现场之后，他们就全部这个出来，并且迅速将这个机车给移至现场。星期五这个部分是没有开单的，因为去了之后他们就已经一哄而散了。对车组织引起民怨，发起车主活动，原创办人表示，原本这是动机为静态自回活动，连续办16年，吸引咱的那侪少年车友参加。不过因为这是开放公共空间，无法度限制后来加入的车友行为。有一些小朋友、小机车那些年轻人，他会慕名而来，没有办法很克制自己。对，那。因为他不是什么集团，所以也没有联络方式，也不知道是谁，只是说看过。王信社表示，因为车友来自各地真歹确认身份，加上真歹管控素质，目前要决定暂停活动，希望会当将影响降到上低。记者综合报道。屏东恒春机场已经停航停8天啊，也毋过拜六礼拜是有飞机伫遮来去，甚至佫直接停伫机场，互民众甲航空迷注意。这是咱台湾头摆有轻航机降落伫正式机场，官府嘛证实讲，这是为月底空中嘉年华会咧做测试，希望疫情转好了后，会当有观光人阵来行打，互这个所在活化。这轻航机普罗佩拉伊伫西顶档准备要起飞啊！这轻航机伫礼拜3起对屏东北部的轻航机飞行场出发了后，经过东港溪到大坪湾出海，再搁驶向恒春，落地恒春机场的停机坪休困。这是民航局为月底空中嘉年华所特别规划一条空中走廊。真的是跨出我们所谓的在台湾的所谓的运动飞行的第一步，真的是全台首发直接。降落正式的机场。屏东县政府早在疫情进前就规划空中嘉年华活动，2020年9月也邀请菲律宾北京航空来做国际启航，拢是为了活化停航8年的恒春机场。无想到却是互疫情拢拍乱去，即阵疫情有较热，机场活化计划也将搁再看到这个希望咯。2个航点的一个飞行，所以我们的飞行员也要借这一次的活动去学习通讯。导航，还有空中的管制。如果说礼拜6、礼拜天，可以让超轻这样子有一条航路从大鹏湾到恒春的话，这也不失于一条不错的观光航路啊。两地来回对轻航机的飞行技术顶拢是一大突破。拜六开始，轻航机陆续飞到恒春机场场场来测试，引起民众甲航空迷注意。对着恒春机场，搁再有飞机到访，民众甲业者拢抱着期待，希望游客接触这个运动飞行了后，因为屏东的航空载具的运用，也佮观光开拓新的管道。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去年的年中欠水欠甲真食力，台中大概蚵仔是延到9月份才种。即马产期是甲屏东高树的相踏，地属屏东高树这边的价数对平均上悬1斤25块，即马红鸭到剩6、7块银，农民是感觉真袂好，所以即马是果菜合作社咧协助因甲蚵仔寄去批发市场拍卖，嘛斗相共拍开销路。一粒一粒钓时的蚵仔洗过分级装落箱仔底，准备再起卖。屏东县的高树乡是台湾第2大蚵仔的产地，以往价数上好有到1斤30块，平均毛18至25块。不过今年算是落甲剩6块7块。之前的价钱都在18到25之间，去年也比较好一点，有到30。他们是说疫情的关系啦。足肚期的肚到拢无人要爱，像我们这个芋头，它只有开6块、7块这样子，所以我是觉得说这样子的话，北河中部去年因为缺水的关系，都拖到9月、10月，所以呢，他们那边的产期整个往后延，变成造成跟我们本地就我们屏东
高处的这个芋头的这个产期重叠。屏东县农业处表示，台湾第一大蚵仔产地大甲，因为旧年春天长欠水，拖到9月才开始种，地属产期甲高手的蚵仔相塔，介绍给盘商也较正价。我们希望说政府看能不能就帮我们找其他的管道，然后我们合作社是有开始做一些外销一些超商的通路，然后可是这个是杯水车薪而已啊。因为盘商开的介绍商家卖好，农民归去将蚵仔交予在地果菜生产合作社，寄去批发市场拍卖。合作社也积极咧拓展销路，甲农民斗销蚵仔渡难关。记者综合报道。那龙井大出的季节是特别到位啊，也毋过天气无稳定，雨水上高，地区台中龙井人火状况真歹。今年收成可能剩2-3成。农委会为着要减轻农民的负担，即摆已经核定天灾方案，总共龙井受灾害的影响达到2成以上，就通领现金的补助。原本会当生出真侪硬硬的树仔，即马看起来煞啥物拢无。今年因为受到大雨的影响，台中部丰原乃至甲硬硬人火状况歹，歹开花嘛袂调果，敢若剩2-3成通收。一般鸡拢会到6成半的开花率，但是照即摆剩才3成外，因为如果永年毋捌遮严重。雾峰是硬硬的重要产区，毋过已经连续3冬，因为天气的影响，收成拢无好，地区农民的损失是愈来愈严重。地方政府听到灾害的状况，表示会反映给中央。我们这里是雾峰桐林山区哈，也是我们荔枝龙眼的主要产区哈，今年荔枝龙眼的那个着果率很差哈，我们希望说这个事情让中央能够反映给中央，然后让这个补助尽快下来。经过农民甲地方政府的争取，农委会核定台中市的银杏乃至等等作物，若是受灾害影响20%以上，就通去公所申请现金补助，希望会当帮助看天食饭的农民度过这届的难关。记者综合报道。真侪身心障碍者也是老大人，因为行动无方便，总共坐轮椅要出门佚佗，拢爱考虑交通、行程、干部无障碍，所以是正汉尼去爬山嘛，袂当去海边啊。也毋过即阵，屏东的大平湾国家风景区管理处为着要推广无障碍旅游，甲屏东县政府争取4架沙坡轮椅，互行动无方便的民众嘛会当去海边啊耍水。穿救生衣和安全带，坐起哩沙坡轮椅就会当落水咯。屏东的大平湾国家风景区管理处提供无障碍沙坡轮椅，有教练踮边仔解说协助，互身障者嘛会当浮伫海面佚佗。海水不会很冰，凉凉的，不会很冰，很舒服。要躺下看天空，哇！真的这太舒服了。安尼个我大汉亲身的经验，无拢看别人咧坐对毋对？看别人咧耍，即马拢总设计，阮会当落水，安尼足欢喜的。圆了我们身障者的梦，不然我们身障者要去玩这些设施，很多业者都会担心不让我们玩。宾馆处最近这几冬咧推广无障碍旅游，毋但会当免费租沙坡轮椅，体验水上甲陆上活动，佮辅导相关业者计划行程，互身障者或者是行动较无方便的老大人，会当安心啊出门，欢喜来游览。所以目前大概这边有提供4台的沙滩车，所以如果说有需要的朋友，不管是身障或者是我们的银发组的部分，其实都可以跟当地的业者的部分来做相关的预约。因为大平湾的风影较平，所以行动无方便的人来这耍水嘛较安全，有各船等等无同的活动。看一寡民众参加遮欢喜，就知影有这款无障碍服务，因拢感觉真心实。记者综合报道。南投竹山社寮国小有一个生态池，也毋过因为欠管理的关系，内底生物是愈来愈少。最近富州社区专工组学生抓一寡台湾特有种的鱼仔去生态池内底放，嘛通做生态教育，互囡仔认捌大自然。河蚌还要下去啊！不少囡仔当咧甲社区底下的台湾特有种的鱼仔，放入去学校的生态池，想要互生态池更加丰富。而且一寡亲像牛屎质啊、残杯，会当互相帮助生态生物，嘛会当有更较好的生存环境。河蚌跟
那个牛屎记是互利共生，所以我觉得它很特别。牛屎记啊，它因为身体是七彩的嘛，然后在这边可以让它五颜六色。这是南投竹山的社寮国小，附近的富州社区提供几落款品种的台湾特有种的鱼仔，给学校做生态教育。社会理事长甲学生解说鱼仔的特性，让因亲身观察，学课本学袂到的知识。希望把这个高体旁皮跟这个石斛啦，还有条纹小巴这一类的现在很少见的鱼类，能够在我们的生态鱼池里面全部复育出来。我们学校也能跟社区结合，一起来发展我们学校的生态教育，让我们的孩子受惠更多。其实，社会国小的生态池已经真侪年，因为欠管理，生物愈来愈少，所以社区甲学校就希望利用这个机会复育生态池。嘛，互囡仔亲身接触大自然，认捌珍惜台湾的特有种。记者综合报道。屏东潮州的日本历史建筑文化园区内底有一个见证抗日英雄100年的纪念石头。镇公所最近是专工请人起一个亭仔，来保护这个文物传承历史。这个大石头插伫这个用插头打的亭仔内底。这是潮州日本历史建筑文化园区内底100年纪念碑。最近潮州镇公所请在地时代起做一个亭仔，要来替伊炸风雨。它也是见证这个林少猫抗议事件的这个唯一留下来的一个历史的文物哈。那在这个园区，它已经伫立了100多年了。那现在因为它可能有一些受到长时间的风化，所以我们会做一些改善维护。这个文化园区伫日本时代是台南县的潮州办事处，伫1898年发生林小鸟事件，署长甲巡查校长上处龙互台死。校长的家属就伫遮立一个桶来纪念。这个纪念碑经过120天，直直予雨水压、日头晒，镇公所就决定找专家来检查石头，也招在地时代木工班起一个凉亭来甲伊保护。如果这个后藤碑一直放着，让它风吹日晒雨淋的话，可能会崩倒，然后也配合我们乐林木工班的周建生老师啊，这个就是他的作品。然后他有讲到一段说他是保正的后代了，就是日据时代可能他的先人他是曾经有担任过官职啊，由他来制作这个哈，尤其他又带领着我们乐林木工班在做这些木工的学习，也是示范让我们这些学员有一个。作品可以看。有专业的木工师傅带领在地时代来起这个亭仔，唔但传承技术，也保留重要的文物，甲这段历史留予后辈来体会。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健康署甲党史基金会举办解分抽奖金的活动，有成8,000多人去参加。3分是抽扣仔送奖金。根据国健署的统计，对2020年到今，食薰的人就无搁减少，而且即马少年家食电子薰。颠倒是日头增加。甲多股支票接过来，欢喜解分成功。国民健康署甲党史基金会办解分活动，吸引8,000多位食薰的民众参加，也对其中抽出奖金的得主，随着伫咧颁奖典礼检验确认解分成功。卫福部长陈时中也报名参加比赛，已经解过外价啊。因为 COVID-19 大家都知道，如果有抽烟的人或正在抽烟的人，其他症状或他的风险会增高很多。从6月1号大概是最后一口烟到现在。国健署讲，食薰的人口伫2020年进前有慢慢啊减少，不过这份这2年拢调伫咧13.4%左右，无搁再降落，而且青少年食电子薰的人口一直欠悬，速度正紧，和国健署也正意外。国中跟高中来讲，它整个电子烟的成长的幅度是相当的大哈。那过去我们国中的电子烟的使用人口大概是只有1点多，那我们在109人的调查已经上升到2.8哈。赵公池的部分的话，大概过去从2点多已经上升到5点多。国健署讲，目前烟害防治法的修法，也搁伫咧立法院处理中。目前会当做的就是鼓励地方政府以地方自治条例方式管理电子烟，或者是透过监测观察敢有违反毒品甲药品法，或者是以现有的烟害防治法相关法条进行管理。记者综合报道。
嘉义市文化局甲发布部对2016年开始合作，推动旧建筑活化、永修大组的方案。伫嘉义旧家甲边仔有一寡真久拢无人住的宿舍，今年是阁开放10间，互民众提案整修进驻。小界无人住的房舍空间甲修理的条件，嘉义市文化局伫初9即天举办嘉义旧家甲宿舍第4期已修大组的说明会，提供1档整修5档经营的条件。希望把这个古宿舍群活化再利用，要支付大概要60万的一个修复的一个费用，它就可以使用5年，但是前提是不能做盈利的这样的一个作为。主要考量资金的成本跟时间的成本嘛，那有一些真的要投入的太多了，那个就可能条件就不是很好。2016年旧家甲宿舍群头摆举办已修大组的说明会。迄当阵只有10外人来参加，今年增加到40人，协助推动宿舍整修的学者讲，这段时间民间投入的力量已经看到效果。它只是一种现况的修缮，是一种止血，也是一种保温。所以其实我们在依据现况上面做轻微修缮的这种容许度，其实是放得比较宽松的。觉得这个地方很漂亮，是可以尝试考虑进来修理这样。文化局表示，第1期到第4期已经开放20户宿舍，互民间来整修进驻。未来阁有大约10户到20户的宿舍爱整修，已经有争取经费来修复，所以无一定会开放已修大组的方式，会看第4期运作的情况，才阁来拍算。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也是咧嘉义，这是嘉义最上的中和社区，最近举办甲查甫人煮食的活动。来上课的拢是社区内阿伯阿公，食老者学煮食，因讲学以后了后，转去就当煮互某食，体贴一下。这个辣呢，去掉最好的方式。营养师教食大安怎来处理食材甲料理。来上课的人拢是社区的查甫食大，切菜、滚汤，逐项拢爱学。食大讲来学了以后，会当转去煮互某食。煮哦，太太食看卖啊，弄太太去煮啊。因为他最近有点状况嘛，所以想说赶快的先来学一学，以备可以下手来做。嘉义县乐龄学习中心讲，台湾高龄社会趋势，如果负责煮食的女性生理几人世，男性连面都会拄到食产生的健康问题。3餐在外吃，结果本身有一些慢性病的这些长辈们，尤其是我们的这些男士们，他们的健康状况就好像那个溜滑梯一样，很快的就往下掉。协助推广这项男士公平课程的民意代表讲，嘉义县应该爱替退休的男性食大增加相关的活动，让因心理甲身体会当更较健康。男性在退休之后来参与到社区的活动哦，其实是非常的少。啊，伫咧嘉义县，咱是老人人口的比例是全台湾上悬的吼。啊，所以呢，希望讲伊会当吼行出来社区吼，会当付出自己的就是过去的一些专长啊，甚至也可以学习新的技能。乐龄中心表示，男士公平的概念伫国外已经推广真久，未来嘛会把这个课程结合高端起来送餐服务，替在地男性食大增加更较侪社会参与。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再去看世界，镜头来美国，美国的芝加哥有一个少年家，伊号做乔纳森。28岁时因为着枪造成下半身袂震袂动，虽讲行动无方便，也毋过伊的阿母是鼓励伊爱活出家己，袂使放弃。伊即马毋拿大学毕业，嘛用家己的故事鼓励更较侪人。秋国展馆且明显的16年4月7日，因为这一天改变乔纳森的人生。I got this tattoo February 2017, about a year after my injury, and it was a time where I felt like I was kind of starting to finally live my life again, and I had a little bit more independence. I was doing things on my own. No matter what I was doing today, I would never be that low again. 2016年18岁乔纳森伫美国芝加哥门学校为车顶摕手机充电器的时阵，遭到不明歹徒连开7枪，其中1枪射到脚趾片，造成2骨骨折，下半身袂震动，无愿意受身体限制。伫迄一年秋天，乔纳森犹原决定读第部大学，伊拍轮椅垒球赛同时也到捌治疗家己的司法部福建病院做导师，鼓励其他2骨受伤的朋友找回人生的希望。Pues si no tenemos como Jonathan a una persona que te dé motivaciones, te dé consejos, pues uno creo que se exprime.
不过这并不简单，因为轮椅坐久，身体3不5时会出现痔疮，互原本就焦虑症情形更较恶化。不过上困扰是爱用导管去便所。You know, the bathroom, I can't really control that whole situation. That's probably the most frustrating part. I told my brothers a couple times actually that if I could go pee, I wouldn't even care that I couldn't walk. 陪伴强纳森行过福建之路的妈妈贺琳娜，知影后生内心的煎熬，伫2年前决定去德博大学进修，互后生有力量坚持落去。I'd say, oh, how are you doing with your classes? You know, what's going on over there? What kind of homework you got going on? 今年6月，强纳森完成4年的大学学业，甲妈妈斗阵毕业，两人欢喜揽做伙。You know, this first portion of like gaining education and being educated together at the same time is like a boom chapter done. 强纳森依然对未来人生有真侪美好的梦想，伊想要用独特生活拄到人生的另外一半，有几个囡仔，都亲像伊的爸母同款。公司新闻王家峰朋友。北极圈嘉陵兰当年拢结冰零奇迹，因过当地民众无因为伤寒就米店厝内无爱叮当。不管是大人也是囡仔，拢真喜欢运动，连时段嘛同款。当年拢会举办老人运动比赛，食到70岁啊，骹手同款流利。前20号白色球赛队员拿下失败，不过22号马上保卫成功砸入一球，顺利射门得分。这场年度金合运动盛会选在格陵兰第3大城伊卢利萨特举行，已经连续办11年。这一届总共有239位来自各地老大人组成10个队伍，分别争取手球、曲棍球甲骹球的相关的奖项。其中被叫做国民运动的手球赛是上受到注意。参赛队伍为热身开始就正认真，动作确实够精准。手球是一种全身性的运动，结合有氧、筋膜甲骨头的训练。伫场顶走或者是行的速度用紧也用慢，就亲像一些休困一些动作的高强度运动的节奏，真适合用来训练老大人的心肺功能，同时加强手眼协调、机体敏捷度甲弹性，佮提升筋膜甲骨头强度。Og når man er pensionist, så er man meget hjemme, men jeg kan godt lide at bevæge mig og være sammen med andre. 74岁贾克森为800公里以外拍苗特来，伊讲伊伫厝都健身的习惯，加上一礼拜拍2摆球，比赛互伊熟悉更较侪新的朋友。Motionskyld og samvær og socialt samvær。格陵兰人口老化速度虽然比工业国家较慢，不过这几年也慢慢增加。愈来愈侪老大人意识到老化产生的身体衰退甲孤单的感觉，会对健康产生真大威胁，所以无需千里到伊卢利萨特。运动以外，伫美丽冰河结婚陪伴之下，甲身躯朋友聚会，都是上好的长寿营养品。公司新闻张淑芬朋友。关心环境，澳洲一间出名的矿业牧业公司嘉陵可，伫有环保意识高度推测之下，决定要伫古早矿区种树仔，呼吁林地，来减少挖矿排出的甲烷，达到企业社会责任，保护环境。对天顶看落去，规片土地拢乌麻麻，这是澳洲上古老的天伫咧地面的煤矿之一，属于澳门山。管理这个企业是真有名的矿业贸易公司嘉能可。这片矿区1998年由嘉能可买去，9000公顷的土地有1/3，因为采矿活动造成环境保护事业停乱。经过企业的努力，其中1600公顷的土地慢慢恢复正做林地。Travelling through this area, very much like a natural state forest you drive through the weekend, for example, with the family. 最近这几年，嘉能可的股东较有环保意识，要求企业减少排碳，达到企业的 ESG 环境永续责任。4月份的股东会有24派股东反对公司提出来环境保护计划，认为做了无够。嘉能可就决定伫咧澳门山矿区减少采矿时阵排出来甲烷的量，向股东展现环境修复的决心。So we've got quite a few biodiversity offset areas surrounding site, and then we also intend on having a 518 hectare rehabilitation woodland offset area, which is this rehabilitation here at Mount Owen North Pit. 这个环境修复工程会由环境科学家甲林业相关人员500多人的团队组成，监督矿区的生态修复，和乌色的土地顶头会当嵌一件绿色的食物。
澳洲新总理伫咧6月中宣布，要甲2030年的减碳目标，自正值的26到28%调悬到43%了后，未来控股的开发企业抑个投资者，才会更加重视减碳的目标。公司新闻，但是董编辑。天气报你知来关心，今日各地拢是好天sau热的天气。气象局有针对10个县市发布高温警示，高温会伫36度以上。其中花莲、中国、中岛可能会升悬到38度。民众若要出门，就要做好早日，嘛爱会记得加啉水。另外，拜3到拜5受南边云系影响，水汽会变较高，到时温度就会小可下降。咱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6度；中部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5度；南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有35度；东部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4度。外岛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3度。做伙关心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祝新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